目前有许多的传统产业面临时代的演变而逐渐没落，所幸呢，总是有一群人愿意投入和坚持传承的职人来持续努力着。我们透过一所大学大传系同学的记录，为您报道有百年文化历史的台南竹艺工业。随着社会经济形态改变，台湾许多传统产业日渐没落。在台南关庙荣旗一带，竹编工艺在当地传承逾百年，然而如今却同样面临着被取代的命运。竹子会没落，它有几个原因。从最早开始，它其实是被藤叶所取代。对，在关庙的时候，它其实是被藤开始兴盛的时候，竹就被打压。对，然后藤慢慢的又被塑胶去打压之后，就竹跟藤都一起消失掉了。竹子是现在很盛行的环保素材，从我们吃的竹笋到作为建筑的材料，能广泛运用在生活上。在台湾以外，在世界各地，竹子的使用是越来越多，因为它其实这个材料很环保，对，所以它也被大量的用在制作建筑。其实我们台湾发展建筑很早以前就有了。就是说，我们现在之后钢筋，大家还是喜欢钢筋子水泥，所以竹子做的建筑变少。那其实像竹子的建筑，在国外目前反而是一个新兴的一个显学。由于当地的老一辈经历过竹编产业的兴衰，都不鼓励下一代再继续从事这项工作，导致竹编技术的传承无法延续。你一个人得从头到尾你都要会做，你要从砍竹子要编，然后甚至你要自己有办法做行销，然后让你有办法授课。所以它那个范围很大，所以涉及的事情很复杂。像我们现在要找伙伴一起加入我的工作团队的时候，会变得很困难，因为它不只需要一些体力的负担，对，它可能也要会写就是文书的部分啊，然后很多处理的部分。这方面其实年轻人比较 OK， 就是做文书的部分，但是你真的要到实际现场工作，对年轻人来说其实是很大的一个挑战。为了让竹编的产业链继续运行，现在渐渐转型为客制化接单，结合在地老师傅的手艺，让顾客能够买到品质好的商品，也能延续竹编产业的发展。我们其实一直推广说，你要让它延续下去，就是要让它继续有生产力。对，你要可以跟我们消费端去做接轨。越做越开心啊，因为我觉得手做这种东西，就是除了撇除文化面，就是有传承的意义，然后另外也是自己本身也喜欢做动手做这种感觉。对，你做这个有利基了，就会有人想投入想做，对，然后它自然就会继续延续下去。在文化记忆的保存上，台南市文化局在去年底首度举办为期两个月的空山祭。我们龙旗关庙自古以前就是做很多很多的竹制品，所以随处都可以取得竹材，所以我们才会以最在地的材料来当这一次空山祭的主要的一个素材。无论是客制行销、创新教学，又或者是举行展览，为的就是让大家能够看见，在龙旗这块孕育竹子的土地上，还有更多值得我们去延续的文化。记者柯俊伟、吴雨希，台南采访报道。